我来看一件随机攻击案。伫咧嘉义有一个老人，昨透早出门运动时，去拄到一个查甫人举刀要甲攻击，造成伊的颔棍挂着伤，加在是无性命危险。警方即马已经抓到嫌犯，法院嘛裁定羁押。涂骹红烧火了，看起来真恐怖。正月初五透早天未光，嘉义市一个老大人出来运动，经过自由路架友中路口，坐伫路口以外30岁性感的查甫人，向勇甲老大人踢倒，又搁举刀甲伊颔棍抬着伤。被害人晨起至该处运动，行经简男身旁时，简男突然攻击公男，并压制在地，并持槟榔刀割伤其颈后部。员警当场查扣作案用的槟榔刀1把，并将简男带返侦办。随机攻击真恐怖，警方接报了后，到现场把这查甫人抓起来，讯问了后，依照杀人未遂甲伤害罪嫌，甲伊送地检署。老大人互送病院了后，除了颔棍有挂伤，手机后真侪切着伤，加在是无性命危险，准伫断医治疗。杀人未遂的部分是有期徒刑5年以上的重罪，犯罪嫌疑重大。就以他所陈述的情况也担心说他会有反复实施的情形。警方到场围捕的时候，他又把刀械丢弃跟逃亡的情况，有羁押的原因跟必要。检方认为性感的查甫人爱关押，离暗头向嘉义地院来申请关押。第一暗时审理了后裁准，检方也继续来侦办调查伊作案的原因。记者综合报道。